但一定要有信心的啦。猪肉片在烤网上翻来翻去，炭火一烤散发香气。高雄三凤中街肉干摊商把台湾猪三个大字直接写出来。我们这做很久了，那个来源都很那个，每年都会检验的，所以我们不担心啦，客人也会很放心。台湾的，我们都是温体猪做的，所以都是用台湾猪。民众半年货试吃才买，不受台糖肉品检验风波影响，消费者用实际的行动挺台湾猪农。我觉得台湾的猪肉它品质把关是不错，真的是很好，还是有信心，真的超赞的，而且要过年了，这样子大家都可以来买。还是要支持自己国家的产品，本身就会比较喜欢支持台湾的产品。民众力挺台湾猪，来到黄昏市场也一样，有了有信心啊。哎呀，不会啦！台湾猪我就有信心啦。哎呀，台湾猪的话就是吃习惯了就很喜欢。猪肉摊位上同样强调是台湾猪，面对二次检验人属单一检体验出，猪农这么说：打一包验有尔，剩的农业部去查，无。最近第一个介绍到农，哦，好佳哉，政府过掉咧，这要无吐掉咧吼，我看就惨啊。唔免惊啦，无会啦，阮饲猪的吼，未只无良心啦。猪农直言，台湾猪肉检验超严格，饲养得先把关，不会拿经济来源开玩笑。希望消费者对国产肉品多点信心。三立新闻王少宇连贯中，欧玉文台南高雄采访报道。